巧连智宝宝版。2008年5月号唱唱跳跳 DVD。小朋友好，在你拿到 DVD 的时候，要注意下面几件事哦。收到 DVD 的时候，请先打开外盒，小心地把 DVD 从盒子里拿出来，要用2手小心地拿哦，不要摸到没有图案亮亮的这一面，不要刮伤 DVD， 也不要在上面贴贴纸哦。不要用力折 DVD， 也不要放在温度很高的地方。DVD 脏了，要用擦眼镜的软布轻轻地擦。看完以后要放回盒子里，再放回架子上收好。下次要看的时候才会找得到哦。看电视要保持距离，不要靠太近。好。电视不要看太久哦。好。电视不要看太久，看完了就要休息一下哦。大家好，我是巧虎。抱抱抱抱，一起玩游戏。巧虎巧虎，一起玩游戏。宝宝快来哦，巧虎一起来，一起唱唱跳跳就要开始了。哇哦！我爱唱歌，你爱跳舞，唱歌跳舞真有趣。我爱唱歌，你爱跳舞，唱歌跳舞真有趣。唱游1，巧虎生日快乐！哇，蛋糕！巧虎生日快乐！哇！巧虎生日快乐！谢谢。过生日啦，真开心，一起唱歌庆祝喽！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巧虎生日快乐！过生日真开心！过生日啦，真开心，一起唱歌庆祝喽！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， 巧虎 Happy birthday！ 哇！巧虎，我们一起来吹蜡烛。好。哇！巧虎，这个给你。那我们一起来吃蛋糕喽。蛋糕好好吃哦。做做看，做做看，跟着巧虎一起做。做做看，洗手。妹妹，我们一起来看这个月的游戏书吧。好。哇，你看，巧虎和爸爸手上拿了好多玉米。你看，他们手脏脏的。巧虎和爸爸要先去洗手哦，我们来帮他们洗手，好不好？好。先拿肥皂抹一抹。搓一搓，妹妹换你。
抹一抹，搓一搓，搓出好多的泡泡哦。把肥皂放回肥皂盒里。好，接下来再打开水龙头冲冲水，冲冲水，搓一搓，搓一搓，哗啦啦，要帮巧虎洗干净哦。好，接下来冲完水之后，手湿湿的，用毛巾帮巧虎把手擦干。用毛巾擦干。哇，巧虎的手洗得好干净哦，妹妹好棒！巧虎，洗洗手，来吃点心喽。好，巧虎要把手洗干净哦。洗手，洗手，洗洗手，抹肥皂，抹呀抹呀抹呀抹，搓泡泡，搓呀搓呀搓，搓呀搓呀搓，冲水喽！冲呀冲呀冲呀冲，双手洗得真干净。洗手，洗手，洗洗手，抹肥皂，抹呀抹呀抹呀抹，搓泡泡，搓呀搓呀搓，搓呀搓呀搓，冲水喽！冲呀冲呀冲呀冲，双手洗得真干净。妹妹吃水果喽。好，吃水果前要先洗手哦。好。洗手，洗手，洗洗手，抹肥皂，抹呀抹呀抹呀抹，搓泡泡，搓呀搓呀搓，搓呀搓呀搓，冲水喽！冲呀冲呀冲呀冲，双手洗得真干净。小朋友，你也要像我一样，学会自己洗手哦。来听故事，来听故事，就要开始了。大家赶快坐好，听故事了。听故事喽，洗手真干净。3只小兔子在玩沙。哇哦，好好玩哦！啦啦啦啦啦，啦啦，玩沙真好玩。小宝贝们，吃点心喽！兔子妈妈端来一盘胡萝卜饼干。好，对了，咦，他们要去哪里呢？兔子哥哥和姐姐往前跑，妈妈问小兔子：“吃东西前要做什么呢？”哦，原来兔子哥哥和兔子姐姐都在洗手。我也要洗手。抹一抹肥皂，搓一搓泡泡，冲一冲水，真干净。大家都好棒！哇，大家的手都洗得好干净，手洗干净可以吃饼干喽。我爱唱歌，你爱跳舞，唱歌跳舞真有趣。我爱唱歌，你爱跳舞，唱歌跳舞真
梦游2：小鸟飞飞飞。小鸟爱唱歌，这里啾啾啾，那里啾啾啾，啾啾啾啾啾，啾啾啾啾啾。小鸟爱飞，这里飞飞飞，那里飞飞飞，飞飞飞呀飞，飞飞飞呀飞。小鸟爱唱歌，这里啾啾啾，那里啾啾啾，啾啾啾啾啾，啾啾啾啾啾。嗨，小鸟，啾啾啾。小鸟爱飞，这里飞飞飞，那里飞飞飞，飞飞飞呀飞，飞飞飞呀飞。我最爱看动物的世界，可爱的动物集合喽！动物世界，小鸟。啊，小鸟！哈哈，这是麻雀哦。小麻雀在吃东西，好可爱。巧虎，你看，麻雀都站在树枝上面休息了。巧虎，你看有鸽子哦。鸽子的嘴巴尖尖的，还有漂亮的羽毛。鸽子在整理羽毛哦。鸽子真可爱。爸爸，那里有一只漂亮的小鸟。这是五色鸟，你看它的身上是不是有很多漂亮的颜色啊？咦，这是什么鸟啊？这是燕子宝宝，小燕子肚子饿了，在跟燕子妈妈要东西吃呢。燕子在天空飞来飞去。燕子，拜拜。亲子音乐律动，溜滑梯。溜呀溜呀，一起溜滑梯，高高的梯子爬上去。溜呀溜呀，一起溜滑梯，爬到高高溜下去。溜滑梯咻，溜滑梯咻，快来快来溜滑梯。溜滑梯咻，溜滑梯咻，开开心心溜滑梯。
滑梯，高高的梯子爬上去，溜呀溜呀，一起溜滑梯，爬到高高溜下去。溜滑梯，咻！溜滑梯，咻！快来快来溜滑梯！溜滑梯，咻！溜滑梯，咻！开开心心溜滑梯。生活认知，玉米真好吃。哎，巧虎，你看，这是玉米。哦，玉米。我们来煮玉米好不好？好。切切切，把玉米切成一段一段的，放进锅子里。煮玉米喽！哦，好了没？还没。好了没？还没。好了没？好了。哇，玉米煮好了，我们一起来吃玉米吧。好。玩好了。好。图卡布完了，要收进图卡收藏袋里哦。好。好。收好了，要记得放回收藏夹里面哦。这样下次要玩的时候才找得到哦。好。还要记得，请爸爸妈妈在游戏书上写上你的名字哦。来，这是你的书，要好好爱惜哦。好。嗨，这个月的唱唱跳跳 DVD 已经看完了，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